体验跟我一样，我喜欢喝咖啡，体验也喜欢喝咖啡。Lucas 跟我不一样，我喜欢写中文，可是 Lucas 喜欢写英文。Catherine 跟我一样，我常常吃饭，Catherine 也常常吃饭。Alden 跟我一样，我喜欢穿黑色的衬衫。Alden 也喜欢穿黑色的衬衫。Trinity 跟我不一样，我不常去商店买东西，可是 Trinity 常常去商店买东西。Justin 跟我一样，我觉得白色的衬衫不好。Justin 也觉得白色的衬衫不好。